How are you doing? 我是 KC， 今天要来聊大胃王小林尊，应该是我们从小到大认识的第一个世界级大胃王。他最狂的个人记录是能够在十分钟吃下 64.5 根热狗。今天就要来聊聊大胃王这种不科学的身体结构，但是哥哥姐姐有练过，没事不要在家尝试。我记得我小时候很喜欢看日本综艺节目上的大胃王节目，这几年因为 YouTube 兴起，有越来越多大胃王开始出现在手机荧幕前，在台湾最有名的自然就是芊芊、丁丁、露露等等。每次我在看他们大胃王的影片的时候，都在想说到底身体构造哪些地方跟一般人不一样。我稍微做过一点研究之后，就发现几个重点。大胃王的身体构造最明显的差异就在胃容量，有些人的胃天生就比别人大，加上后天的训练就能够让胃像橡胶一样越撑越大。一般人可能喝下 600cc 的饮料之后肚子就已经会有饱足感，那像我呢，喝完一杯大杯蒸奶就已经很撑了。普通人的胃最高的承受力大约就在 2000cc 上下，如果再多就会有身体的危险。另外一个重点就是饱足感，饱足感是身体的一种回馈机制，告诉你别再吃啦，吃的东西已经够多了。但是大胃王都会为了要能够让自己吃更多东西而进行特训。我自己有一个很明显的经验，就是如果我在一段时间，比方说3个月，训练自己吃下比平时更多的食物，久而久之身体也会习惯更大量食量的饮食。但一当食量回到原本的状态，胃再次收缩，饱足感又会回到原本的状态。大胃王惊人之处在于，经过大量长时间的训练之后，他们的胃部肌肉会比一般人呈现得更加松弛，所以身体也不会感觉到任何饱足感，这有一点像弹性疲乏的概念。在这情况下，真的要吃饱的话，就必须要再次让胃部肌肉感觉到紧绷，那真的就是在挑战自己的极限。最后一个明显的差异点是内脏脂肪含量，这也是为什么许多大胃王看起来都很瘦的原因。正因为藏在体内的脂肪量少，胃在撑大的过程当中，它就有更多的伸展空间，比较不会压缩到其他器官，也因此间接帮助到降低饱足感以及增加食量。讲到这边，让我们聊聊小林尊吧。小林尊最出名的成就就是在世界最知名的 Nathan's 热狗大赛上创下6连霸的神话。从2001到2006，小林尊的霸业一直到另外一个美国本土怪物 Joey Chestnut 出世以后才被打破。热狗大赛的比赛规则很简单，就是在限制的时间之内吃下越多热狗的人就获胜。那以前是12分钟，现在则是10分钟。过程中可以喝水，可以把热狗沾着水或者是饮料吃。2006年，小林尊以 53.75 根热狗在当时创下世界纪录。他个人的最佳纪录是2009年的 64.5 根，但是在当时就已经被怪物 Joey Chestnut 给比下去了，因为他是吃下超夸张的68根啊。顺带一提，今年2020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热狗大赛首次在室内举办啊，先不管为什么还是执意要办，或者是还把它搬去室内举办， Joey Chestnut 顺利拿下第13次热狗大赛冠军，他在10分钟内吃下了75根热狗，非常夸张。美国运动节目曾经帮 Joey Chestnut 做过研究，发现他除了利用上述的优势之外，他还会利用更多的技巧帮助他吃得更快。首先 Joey 把自己的咀嚼肌训练到在一口咬下去的时候可以瞬间产生130公斤的力道，再来他透过捏鼻子呼吸的方式去控制体内食道的压力，增加食道蠕动的速率，帮助食物能够更快速的进到胃里。他也会在吃的时候上下跳，利用地心引力帮助食物往下掉。总之很可怕。那小林尊的吃热狗大法是什么呢？首先，他会在备赛阶段喝大量的水来增加自己的胃容量。吃的时候他有一招称之为所罗门吃法，先把热狗跟面包分开，一次2根热狗先吃下去，然后在吃的过程当中同时把汉堡压缩沾水，然后再吃下去。当最后小林感觉肚子有一点撑，比较难下咽的时候，他就会使出他的招牌绝技 Kobayashi Shake 小林摇。利用招牌的晃动让食物往下，同时增加胃部的储存空间。这整个吞面包的过程不咬直接吞，很变态。
小林真在成为大胃王之前呢，他其实就是一个普通的日本大学生。他第一次参加比赛是在大学期间，因为缴不出房租跟电费，他女友偷偷帮他报名参加大胃王电视比赛节目的。在这之后，小林真也开始了他超级辉煌的大胃王之路。他创下很多非常夸张的记录，像是在12分钟吃下100个叉烧包啊，8分钟吃下380粒馄饨啊，10分钟吃下41条龙虾卷啊等等。但是小林尊的大胃王之路也并不是一帆风顺。2010年，小林尊因为不满主办单位禁止他参加其他进食比赛而拒绝签约，结果却遭到禁赛。比赛当天，小林尊因为不满单位，他就现身在观众席下。比赛结束之后还冲上台，结果就被警察逮个正着。小林尊的这一起事件反而让更多人认识了他。之后因为这起事件，小林尊就几乎没有再参加热狗大赛，但是他还在其他地方继续活跃。讲到这边，大家有没有觉得这种职业大胃王已经超越了正常人类的等级？至少我的膝盖已经跪到地下二楼呀。各位针对大胃王有什么想法呢？欢迎在底下留言让我知道。那我是克里斯汀，小影片不要忘记按赞分享跟订阅。那我们下期影片再见，拜拜。